我们是秘密。统一的牛仔风格，露出笑容，比出团队手势。由太平云豹啦啦队六位女孩组成的新女团，18号下午带着全新单曲正式出道。展现与球场上不同一面，女孩们跨领域进军歌坛，终于一圆过去的梦想。首先非常谢谢我们经纪公司，是愿意给我们这一次机会，因为我小时候的梦想就当蔡依林，就是也是唱跳。虽然六位女孩一直都是队友，但首次以女团模式相处，难免还是会有摩擦。大家是拖着很疲累的精神跟身体再见到对方，然后就是会很容易会有一些小摩擦。不只要和团员磨合，家人的支持与否也很重要。成员宇轩谈到爸爸的关心与鼓励，一度激动落泪。虽然一路走来相当艰辛，但女孩们还是努力克服困难，展现与球场上截然不同的魅力。领域发展成为趋势，不止云豹啦啦队，小龙女上个月底也推出全新应援单曲。22位成员大集合，啦啦队女神化身偶像，带来满满正能量，要为生活中努力奋斗的人送上祝福与鼓励。TVBS 新闻林玉珍、廖广斌、沈世欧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